打呼增加中风危机。3个动作缓解打鼾。即使打鼾并非出于自愿，但打鼾还是造成枕边人的困扰。但除了干扰到旁人外，打鼾其实对身体也有巨大的影响。打呼除了会造成颈动脉狭窄外，若严重一些演变为睡眠呼吸中止症，身体会长期缺氧，引发高血压、心律不整，甚至增加中风几率。缓解打鼾3动作。1. 随时做深呼吸，可以为身体增加供氧量，并改善因喉部肌肉张力松弛造成的打鼾。另一方面，也可降低气流速度，减少气流扰动，能改善软组织增生。2. 口腔周围肌肉训练。先将视线平视前方，然后仰头呈45度角后，将下巴往上顶出，然后再慢慢回复原状。按照顺序每个动作维持5秒钟，进行30下就可。此动作可伸展咽喉部肌肉，天天做就可改善打呼情形。3. 侧睡。采侧睡卧，让舌头部往后倾挡到呼吸道，可降低舌头堵塞呼吸道的几率，解决引起打呼的问题。并可加上抱枕的使用，以分散身体侧面的负担，帮助维持整晚侧卧的姿势，降低呼吸道不畅通的几率。若长期打鼾音量越来越大，且出现白天嗜睡、易疲累及合并睡眠时呼吸中止等症状，应请求助医疗来解决。健康生活编辑部